这里是鹿港天后宫。记得以前国中的时候，我们的校外教学也会来鹿港，然后我记得那个池子里面的龙哦，鹿港天后宫是限定三级古迹，现在都有开放点灯，光明灯、太岁灯，可以来点灯保平安哦。从小到大陪伴我们成长的神明跟妈祖们，这些庙宇都是见证我们，还有保佑我们长大越来越好的寺庙和景点。一生中很多时刻都值得一再造访哦。这是你说话的。